其实我平常带我们家小朋友打包行李啊，我都是出门前10分钟才开始打包的，因为出去玩太多次了，所以就是有点得心应手。就是知道该带什么，然后就带什么。那如果说真的要必带的话，我通常会再帮小朋友多带一件薄外套。譬如说，因为现在夏天天气很热嘛，但是可能晚上会变比较凉，那我觉得薄外套是不可或缺的东西。出国旅游的话，我可能就会比较多带药品。譬如说我们前阵子去名古屋，可能想说它现在天气可能变比较热了，可能就怕蚊虫叮咬，就会带一些防蚊液。像老大是从7个月就跟我们开始去宜兰旅行，我们家最常去宜兰，所以我觉得是小朋友他就已经很习惯，就是会出去外面住，所以也不需要特别安抚之类的。我们是没有特别配合哎，就是可能我们家小朋友也很常出去玩，就是也很习惯了，所以我觉得旅游这种事情是可以慢慢磨练小朋友的。就像去餐厅吃饭，我们家小朋友也是4、5个月就跟我们到处去外面餐厅吃美食，那久而久之小朋友就会很习惯坐在他的位置上面乖乖吃饭，对，都是可以慢慢训练的。以前我们小朋友就是还小出去玩的时候啊，我都是会习惯给他带这个是可携带式的餐椅，就是譬如说一般餐厅都会有一个可靠配的椅子，那可能有些餐厅它的儿童椅子太少，就可能才1、2个，你可能就是带小朋友到那个餐厅去吃饭，可能只能把它抱在这个胸前吃，我觉得很累，所以我都会习惯带一个餐椅。那其实这餐椅主要目的就是说，从小让小朋友习惯坐在这个位置上面，就他譬如说我家大女儿4岁的时候，我带她去餐厅吃饭，她就坐在这椅子上面可以坐1、2个小时，就是从小训练的。那这样子对于妈妈来讲也比较轻松，她这边还有一个这种托盘啊，就可以直接这样子。那像有些餐厅啊，它也是比如说这种沙发椅就比较没有那种高脚椅，这种沙发椅你可以直接给它让坐上去，那主要就是让小朋友训练说可以长时间坐在上面。我觉得其实不用想太困难，你可以去，譬如说去日本，你可以选择去便利商店，或是那个日本的早餐啊，不是都有玉子烧，或是白饭，我觉得这种给小朋友吃都是很 OK 的。应该主要还是宜兰，因为宜兰的亲子饭店或是亲子民宿做的实在是太好了，他们也有很多关于小朋友的，像观光工厂，光是而且点跟点的距离都算蛮近的，大概都是路程大概在5到30分钟之内都可以抵达，所以我觉得如果要带小朋友去国内亲子旅游，还是宜兰是首选。国外的话，我还是就是推荐日本，但是我觉得日本的自由行对于带小孩子来说有一点很不方便，就是因为他们日本的地铁电梯太少了，而且又很大，人又多。如果你带小朋友去自由行，人生地不熟，语言又不通，然后又在有时候就是你又要搬行李，又要背小孩子推车，那个地铁真的是要搞死人，因为你需要就是一手抱小孩，一手弄推车，然后另外一个又要顾行李，然后行李可能又是一个29寸的大行李箱，所以我觉得日本是一个很好的旅游经验，但是你要做好，你可能要上下爬楼梯这种劳力。